25日，我只在乎邓丽君音乐会在新城举办，西安奇、关纳、周柏豪三强连番上阵，重新诠释邓丽君的经典歌曲。与台下从8岁到88岁年龄层不等的歌迷一起纪念这位逝去的甜歌皇后。周柏豪为表达尊重之意，特别慎重选了黑色西装来演唱，艾拉也身着黑白裙装，不过这难得在胸前小开一窗，秀出事业线。虽不算傲人，但让周柏豪不敢直视。其实也不算是什么性感啊，其实也是没有什么好看，因为我真的没有那个很厉害的身材。我不敢看，因为怕看不到，找不到就以为怎么找不到呢？你没有那个身材，你有这个身形。西安奇表示，家人都是邓丽君的歌迷，自认不善言辞，他也特别选了《恰似你的温柔》来表达对爸爸的爱。早前港媒拍到他与老公张继聪一同去看车，当日 K 甜笑道：“这是老公送他的礼物，让他倍感窝心。”家里的车呢，我们都是代步而已。那可是他最近他买了一辆新的车，就是因为他觉得那一辆新车好像好像很配这样子。如果我开这个车，可能会他觉得很有型。那所以我也很感谢他这样想，因为我从来开车都是安全的那一种，那也没有想过我开车会变成很有型的。那所以现在他送我一辆车就比较有型。那可能我以后都会改变一下下形象，就形象方面在可能穿戴的东西都比较有型，才能够开他送的车。既然都献歌老爸了，被老公如此贴身呵护，怎么也不表示一下？咦，这恰似你的温柔会不会就是挂个老爸名送给继聪的呢？